那都可以，你赶快休息吧。是要休息的呀，哎，也对，春宵一刻值千金嘛。 喝成这样了都！哎，你在干嘛？把戏唱完。哎，干嘛？你不要太过分啊！ 够了啊！嘘，我要是不做点戏给外面人听，他们就会看不起我这个债主。他们要是看不起我，那就是看不起我们清泉寨。那从此以后就会欺负、打压、强占。人一旦生了脏心，什么脏事儿都能干得出来。你起来。 行了行了，他们走了，不用慌了。哎，你有过什么心愿吗？娶你啊！这个不算。嗯，让我想想。蜀地少雪，有一年下了特别大的雪，我和我娘在堆雪人。 等着我爹回家过年，再好好看看他长什么样。世间憾事无数，唯有逆天改命。对，逆天改命。